巨阿斯波，这改变真的有感，尤其过完就知道了、哦。欢迎您再度来到中山很家，我是你的素人射手显明哦。今天呢，既然是素人，当然我们就要试一下我们的一代国民神车，甚至呢是一度把他的同集团的这个对手的奥迪子的压在地上打，销售量超好的这 Corolla Cross。但最新的借出来这一台呢是 GR Sport 的版本。所谓的 GR Sport 呢，就是呢社长丰田章男的一手创立的，他希望让旗下很多车种都能够带有一点性能的风味，但又不至于呢太过于过度了。就像是呢他们旗下像是 Supra 还有86呢，他们都冠上了 GR， 但是呢包含了 Altis 或者是呢这个所谓今天试的这一台 Corolla Cross， 它只是 GR Sport，就有点像是的 AMG 跟 AMG Line， 或者像福特一样 ST 跟 ST Line， 或者像福斯一样哦，真正的 R 或是 GTI 或者是 R Line 的差别。而今天借出来这一台的 Corolla Cross 的 GR Sport，哦，它有几个改变。第一个改变让我觉得最有感的就是它的悬吊。原厂说了哦，这台车呢它前后的弹簧的磅数都增硬了30%。再加上它前轴的避震器的阻尼呢增加了5%，后轴的阻尼呢增加了20%。那如果说这避震器变硬了，会不会有弹跳呢？我能够告诉你的是呢，我多么希望我们的和泰 Toyota 原厂把它全系列的 Corolla Cross 都换上这一套 GR Sport 的避震器，因为我觉得休旅车它的阻尼以及弹簧的磅数呢，本来就应该像这台 GR Sport 一样。所以说呢，这个车除了说它后轴呢变得支撑度变得更好之外呢，我觉得它也相对让原本这个 Corolla Cross 转向不足的感觉变得轻微许多，你知道吗？但是呢，当它压过这个猫眼石或是一些人字孔，或者是一些比较跳动的路面的时候呢，它又不至于太过于弹跳。所以我觉得这个 GR Sport 它的避震器的调教真的是非常有感哦，非常有感，真的。当然，这样开山路呢，左右开、左右过弯的时候呢，我觉得循迹性，尤其在后轴的循迹性部分呢，还是独立悬吊的 Altis 会比较好一点。但是呢，这一台经过的避震器的调教之后的 Corolla Cross GR Sport， 我觉得以前那种后拖曳臂、那种后面有点不灵活的感觉，它其实真的有所改变的。再加上是呢，这方向盘的手感，因为呢 ，GR Sport、它这次的调教，第二个重点就是呢，它的方向盘电子辅助的力道有所调整。虽然说呢，它还是偏向比较轻的，但是呢，我觉得不会像是你觉得传统的 Toyota 那一种乒乓乓的那种，哇，转起来好像在打电动玩具的那种方向盘的电动辅助力道，而是带有一点那种很特别的阻尼感。虽然说呢，这电子方向盘呢，老实说啦，好、哦，路面回馈起来的路感呢还是不够清楚，还是非常的模糊，但至少这个重量加重之后呢，像这样子过弯操控起来的信心感增加非常的多哦。而在第三个重点呢，则是呢它的底盘，原本呢 Corolla Cross 好、哦、一般版的呢，它的下面的中间就有两根的铝合金的拉杆，但这次它针对前面那个拉杆靠近前轴变速箱那个地方呢，它事实上呢多了一个井字形的，也就是从原本的两点式的锁点变成了增加4到5点的锁点。老实说啦，如果是像这样子慢速的开在山路上面呢，感觉差异并不大，但如果你把它拉到赛车场去呢，那种底盘的坚硬度事实上好非常多哦。所以说呢，这台 GR Sport 我个人觉得它已经不太像是你以前印象中的刻板印象里面那个软趴趴，或者是呢操控很差的那种国产 Toyota 的一个概念。它不是杀万利器，但是呢至少在山路上面呢不再会让你觉得非常非常的摇晃，或是觉得不稳定，或者是觉得它根本就是整个市区代步而已的。当然如果说这台车呢，如果能够买到 GR Sport， 但是呢它车上呢不要拔掉相对一些像是电动尾门啊，尤其最重要的是这个 BSM 啊，真的好、哦、虽然说山路上面用不到盲点侦测，但是呢不要给了 A 但是却少了 B。 希望在既有成功的 Corolla Cross 的一般版上面或是旗舰版上面，在增加甚至小改款之后呢，让全车系都有这样子的底盘，这样子电动方向盘的辅助力道，这样子强化的紧致型拉杆的话，我觉得这台车会更加的热卖。
而其次呢，把这个车呢开到高速公路，换个场景来看呢，这台车在高速公路上面呢，全油门加速，要切入主线道这个感觉。老实说，它从这个八十几要上升到一百左右呢，全油门，它的感觉真的是不够烂了。好，所以说呢，有时候你在高速公路上面呢，要加速从这个外面的交流道呢切到主线道去呢，的确要多花一点点的时间。但这台既然是 GR Sport， 我觉得它的优点，第一个，高速公路上面呢，它全面改良了这一个所谓全新进化的电子方向盘，好，让它加重力道，开起来的确哦，那个摇晃感以及那漂浮感的少了非常非常的多，尤其像是这样子变换车道。真的，这方向盘的改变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感，但是它不至于到太重手。也就是说呢，它的市区里面呢，不管是呢你要在这个路边停车格停车转出来，好、哦、转个一两圈出来，或者是高速公路上面的这样子快速的变换车道，其实呢这个改变非常的棒，刚刚好，不会太重，但又不会太轻，也代表了一般版的 Corolla Cross 的事实上是有点太轻了，非常标准的 Toyota。我一样的是那句话，如果说呢，一般版的 Corolla Cross 能够搭载这个经过特调过的电子方向盘的话呢，我相信会有更多人买单。再来，则是它最重要的是底盘的进化。好、哦，刚刚讲到了它包含的前后轴，包含它的弹簧的阻尼，以及呢弹簧棒束以及避震器的阻尼呢，全面都有加深。高速公路上面呢，它的后轴那种摇晃感，以及遇到侧风的那种感觉呢，真的有所稳定。真的不愧它是 GR Sport 的这样子一个称号，非常的稳定，而且呢，经过这个高速公路上面的桥缝那种弹跳感呢，也不至于呢太过于不适、哦，所以呢，一样，如果说今天你去买一台 1.8 的旗舰版本的这个 Corolla Cross， 但是呢，如果可以配上这个改变之后的电子方向盘，配上这个改变之后的避震器的弹簧棒束以及阻尼的话，我相信会是非常完美的一台车。当然，一般版的哦，不管是汽油版本的，还是呢 1.8 的 Hybrid 的旗舰版本，或是 1.8 Hybrid 的豪华版本，会不会在未来即将可能的小改款里面呢，都全面的导入这个 GR Sport 的底盘以及它的进化呢？就是有待看看这个和泰原厂的怎么样了。但现在如果以高速公路上面这样来开的话呢，我们摒除掉一些豪华的配备的话呢，我会选择是 GR Sport， 因为呢它的侧风的感觉很稳定，方向盘的轻重感非常的刚好，我觉得这台 GR Sport 进化真的是非常有感，尤其是高速公路上面。